生命卡通动画系列。素食护生得长寿。俗话说，山中难寻千年树，世上难得百岁人。然而在这个小山村里，就有一位老人家正要庆祝他100岁的生日。现在我们就一起去拜访一下那位老寿星吧。阿婆，这是我亲自做的长寿面，你可一定要尝尝啊。真是太感谢你了，今天中午你就留在这里一起吃长寿面好了。阿婆，我今天就是来吃你的长寿面的，我也想沾沾你的福气，也好活100岁啊。是啊，阿婆，你看你100岁了，身体还这么好，眼不花耳不聋，真是大寿星啊。不行了，我老了，身体也不如以前了。哎，你看你说的，前几天我还看见你打毛衣呢。谁见过100岁的大寿星还能打毛衣呢？就是嘛，能活到100岁就已经很不容易了，更何况还能打毛衣，那就更少见了。奶奶，电视台的记者要来采访你呢。电视台来采访我什么？奶奶，谁不知道你是百岁人瑞呢？我们这里也没有身体像你这么好的百岁人瑞，你说不采访你采访谁呀？是啊，阿婆，就让电视台采访采访你，也好把你长寿的秘诀和大家分享一下。阿婆你好。你好，今天很高兴能见到你，看到你身体这么的健康，我想将你健康长寿的秘诀报道出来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吗？这样哦，但是我也没有什么好跟大家说的。阿婆你太客气了，你就真实的说说你人生过程就好，不用有压力的啦。好的，那就照你说的，我就闲话家常的跟大家说说我的过程好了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开始录影咯。嗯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应该和我一样吃惊吧，百岁人瑞看上去真的好年轻啊，说他70岁也是会有人相信的。我看起来像70岁吗？我大儿子都70多了。阿婆，不过你看起来真的很年轻啊，我们大家都很想知道你长寿的秘诀是什么。长寿的秘诀其实也没有什么秘诀，我就是不吃肉只吃素，我想这不算是什么秘诀吧。阿婆，现在都提倡吃素，吃素真的会对身体好的。阿婆，你是不是很少生病啊？是啊，我老了以后真的很少生病，不过在我28岁那年，我生了一场大病，病得非常厉害，家里人都开始给我准备后事了。啊，有这么严重啊？是啊，那一年我卧病在床，找了好多医生，但他们诊断出的结果都是无药可治。云娟，真的无药可救了吗？是啊，医生都已经宣布放弃治疗了，我们还是为他准备后事吧。云娟病得实在太严重了，只剩下一口气没咽下了，家里人已经开始做最坏的打算了。可就在一家人在院子里为云娟准备后事的时候，一阵敲门声传了过来。哦，谁在敲门呢？我去看看。
这位师父，请问你有什么事吗？施主，我路过这里，想讨一些水喝。好吧，你跟我来。施主家里是要办丧事吗？是啊，我弟媳妇病得快不行了，就剩一口气没咽下去了，所以我们就提前准备一下。我能进去探望一下吗？啊，让师父进去看看也好，或许能超度一下。好吧，那师父就请你跟我来。前世作孽太深，用今生阳寿偿还，杀生果报真是太重了。啊，云娟，云娟醒了，云娟醒了，真是不可思议，已经昏迷整整三天了，竟然一下子就苏醒过来。师父，请你一定要救救他，他还年轻，你一定要发发慈悲救救他。师父，求求你一定要救救我的妻子。他的前世是一位屠夫的妻子，为了自己的贪欲，她一再怂恿丈夫多多杀猪赚钱，而且她好吃乳猪，每个月都会买一只小猪烤来吃。为了金钱和口腹之欲，她杀生太多，所犯下的罪也在前世都没有偿还完，所以今生继续偿还。师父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妻子她今生可是非常善良的，不但不杀生，有时候遇到受难的小动物还会出手相助。像他这样善良的人怎么还要替前世赎罪啊？是啊，师父，他可是村子里公认的好人呐、有好几次他都是自己花钱买下别人抓到的鸟雀进行放生呢、这样的好人不该短命啊。这我知道，所以我才将他唤醒了。我想他会用今生的善行偿还前世的罪业。谢谢师父。他说话，云娟竟然说话了。你不必谢我，如果以后你能做到不再吃肉，坚持放生，便可以增吉天寿，后福无穷。嗯。从那天起，云娟的身体一天比一天好，没过多久他便恢复了健康。痊愈后的云娟没有忘记那位出家人的话，从此不再吃肉，而且经常放生护生，并且用自己的行动感化众人，让更多的人和他一起吃素放生。放生真的可以增福天寿吗？那是当然的，难道你忘了云娟姐那年的大病了吗？当时她差点就没命了，多亏来了一位师父才将她救活。云娟姐，我说的对吧？是啊，没有错，那一年我真的差点没命，是那位师父救了我，还让我以后吃素放生。现在想想已经经过十年了，我已经吃了十年的素，放了十年的生，你们看这些年我的身体是越来越好，而且连头疼感冒这样的小病也都没有的。你看吧，放生真的会得到福报的。云娟姐啊，你的身体越来越好真的是因为放生吃素吗？而且放生的善果真的会让人感觉不可思议吗？是真的，并且不可思议的事情还有很多呢。有一年我在市场看到有个小贩在卖田螺，整整两大筐，当时我毫不犹豫地全买了下来，然后租了一只小船前往湖中间，并顺着湖中心一路撒放，将这两大筐的田螺全部放生了。结果就在当天晚上，我梦到了无数黑衣人头戴尖帽向我跪拜道谢。啊，那
那些头戴尖帽的黑衣人，不会就是你放生的那些田螺吧？说实在，我自己也不清楚，但我想是有可能的。这真是太不可思议了，你梦里的那些人真的是田螺吗？没错，那些正是施主放生的田螺，他们那是在向施主报恩致谢呢。啊，师父，是你啊，真的很高兴再次见到你。女施主看起来气色很不错呀，我想你这些年一定都在坚持放生吧。是的是的，我听了师父你的话后便开始吃素放生，感谢师父，如果没有你的指点，我想我不会像现在这样健康的活着。女施主，你不但自己放生行善，还感化其他人和你一起放生行善，这才是最大的善果。像你这样善良的人，菩萨一定会保佑你的，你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非常感恩师父的救命之恩。如果说长寿真的有秘诀的话，那这就是秘诀了。没错，我奶奶一直心存善念，吃素放生，所以才会这样健康地活到100岁。有位大师说过，如果能发喜舍心，起慈悲念，救命放生，那现世一定会去病延年。现在看来此话不虚啊，所以心存善念，吃素放生，才是福寿百年的健康之道啊。感谢大家来参加我奶奶的百岁大寿，我奶奶希望在这一天和大家一起去放生，多多拯救一些生灵，让他们可以活命，免于被杀害。在这一天和大家一起放生，我认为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。来，我们一起放生那些可怜的小生灵吧。这些鸟雀都是老人家在今天早上吩咐家人去市场买来的，如果不是这位老人家，他们很可能会被别人买走，然后被宰杀做成菜肴。很多人都不相信世间的生灵都是通人性的，你看，他们如果不通人性，怎么会用这种方式来感谢我们呢？真是太不可思议了，万物皆有灵，放生得福报。今天我才真正领悟到了这些话的真谛了。200位朋友，保罗是一只不喜欢被关在家里的狗狗，它非常热衷于到处跑来跑去，因此它的主人罗伯斯也只能随意它到处冒险。哎呀，我们可是有好多年没聚在一起了，所以你们今天晚上就住在我家，哪里也不要去了。今晚我们可要好好喝一杯的。哈哈，好啊，今晚我们就不走了。什么声音呢？啊，两位先失陪一下，我家的保罗回来了。保罗？是谁啊？我想应该是他在这里交到的新朋友吧。保罗，来，认识一下，这两位可是我的好朋友哦，这是我的爱犬，保罗。哇，真是一只漂亮的狗狗啊，它应该很听话吧？因为从我们来到你家，就没有听到它叫过一声。是啊，我们来你家这么长时间，都不知道你还养着一只宠物狗呢。保罗可是一只喜欢到处冒险的狗狗呢，通常天一亮它就会自己出去冒险呢。